说到世界最大的格斗组织，当然是 UFC。UFC 在格斗迷心中有着无可撼动的地位，也是格斗最高殿堂。但人种基因上，亚洲人还是较难挤进 UFC 的世界里。不过，另一个新加坡的格斗组织 ONE 可就不同了。ONE 可以说是亚洲人的主战场。而今我们要来聊聊那些年一起登陆过 ONE 的台湾人。第一个要提及的当然是宋明燕啦，现任五甲馆长，打击灵活快速，相当擅长地板与地面的切换。因为年轻时身材矮小瘦弱，时常被欺负，为了希望打架能赢，开始接触各类武术。本来要走偏的宋明燕由姑姑拉回正轨。2010年首场职业赛 Martial Combat， 宋明燕以快速的打击以及地面压制技术轻松碾压对手，拿下首场职业赛的胜利。2014年30几岁的他受到 ONE 的邀请，正式进入亚洲最大的格斗赛事。进入 ONE 的宋明燕，第一场对手是来自新加坡年仅18岁的选手，而当时的宋明燕则是34岁。顺带一提，这场赛事是在台湾的台大体育馆内举行的。比赛一开始，一个抱头摔就将对手逮入地面。并且在上位的位置做断头台，降服胜利。同年9月，同样对上来自新加坡的对手，一度差点被对方裸脚，最后以快速的移动打法一致判定获胜。2016年对上来自印尼的选手，一开赛对手本来想来个 take down， 没想到宋明燕借机跳上去左断头台降服获胜。而说到五甲，现在已经有三间分馆了，分别是新竹馆、大直馆、大安总馆。原本我也有私讯宋明燕想做他的影片，可是他不理我，毕竟人家是老板，当然不可能会鸟我。第二位就比较特别一点的人，可能大多数人都不知道他，向来低调，身高190公分，体重125公斤左右，长得像吴东兴，但不是吴东兴，真的不是。我知道看到块头大的光头都会误认是吴东兴，他是绰号 Typhoon 的陈志平。陈志平在台北念完国小三年级后，全家便移民到加拿大。到外地的他总是遭到不友善的对待，但凭着他惊人的身形，高中跟大学都加入美式足球队。每个重量级王者好像都是从橄榄球练起，后来学习拳击跟格斗，最后转战到 MMA。 虽然有人说他的重量级比赛真的难看，或许过程转速上精彩度可能不算真的好看，但重量级有趣的地方在于随时可能在短时间瞬间击倒对手，那个好看的地方稍微不同。2014年同样与宋明燕一起出战 ONE 的比赛，虽然曾一度差点被击倒，但很快就将对手拖入地板。而这场我当时看转播真的吓死了，陈志平的眼睛肿到根本看不到。第三回合正要开始时，对手被判定无法再战，陈志平夺得胜利。各位要知道，重量级在格斗的食物链上是处于最顶端的猎食者，要在国际赛场上拿到重量级的王者真的非常不容易。虽然他住在国外，但每当上场比赛时想告诉大家我来自台湾。接下来要介绍的第三位打入过 ONE 的男人，胸前有着一头狼，身上刻的四个字映照他对人生的想法：逆者成仙。不是的追求完美的人生，应该把人生当成是一场勇敢的冒险。他是台湾 WOTD 格斗赛的创办人，也是优秀的次重量级选手黄玉仁。大学念企业管理，毕业后曾在台湾从事金融业，有着不错的高薪，利用下班时间运动打拳，最早是学习空手道。有天他意识到他想做点不同的事，于是他放弃高薪工作，自费前往巴西、美国学习柔术 MMA， 为了就是希望能追逐自己的梦想，让自己变强。黄玉仁在早期台湾的 Pro FC 就很常出现。2014年与陈志平、宋明燕一起出战 ONE 的赛事，对上来自印度的选手巴拉谢提。第一回合巴拉就试图将黄玉仁逮入地板，但都没人降服，不料吃到黄玉仁一个后手拳倒下，被压在地板上打，黄玉仁取得胜利。现在黄玉仁也积极的举办比赛，让台湾的年轻一代有更好的舞台。接下来是今天最后一位，台湾第四位进入 ONE 的男人，没错，就是我前不久发布的那一位人物——金刚刀张景雄。我发现好像很多人不知道，金刚刀其实也打过 ONE 的比赛。2016年5月，金刚刀出战新加坡 ONE 的赛事，对上对手是战经4胜2败，隶属于新加坡知名道馆 EVO MMA 的卡恩。这一场对张景雄来说可是一场硬战，因为对手相当擅长地面技术，而地面对张景雄来讲正好是他最不擅长的领域。
张群兄特别针对柔术做了补强，所以没有马上被降服，反而还差点抓到脚跟锁。但也正是因为这个脚跟锁没有成功，导致卡恩很快骑到其成位做连续打击，让张群兄无法招架输掉比赛。有兴趣的朋友们，我会在下方丢上连结。可能会有人问，啊，不是还有吴乔真跟庄凯婷吗？因为过去有做过他们俩的影片，所以这次我决定要做一些没有做过的人物。近几年台湾就比较没有新一代的男生打入外，有点可惜。我个人倒是很期待金纽克明可以打进外，应该会相当精彩。好了，今天的影片到这边，我是宇飞，下次见，拜拜。